大智若愚的意思。大智若愚成语读音为大智若愚，意思是真正有才智的人表面上像愚笨的，形容有大智慧的人因超出常人不被理解，其言语行为被人看作是愚钝的。成语出自宋苏轼和欧阳少师致士气，大勇若怯，大智若愚，近义词有虚怀若谷，大巧若拙，外愚内智，不露锋芒。反义词有夜郎自大，好为人师，愚昧无知，不可一世。成语造句：我看老王是大智若愚，不相关的事他都糊里糊涂，属他分内的事却一清二楚。